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清风云南》。生态文明建设是关系中华民族永续发展的根本大计，是关系党的使命宗旨的重大政治问题，是关系民生福祉的重大社会问题。云南省景东彝族自治县纪委监委聚焦生态文明建设，发挥监督保障执行、促进完善发展作用，创造性地实施生态环境专项监督，以铁骑筑牢生态红线，守住生态富矿，保障生态经济，在助推绿水青山向金山银山转化中展现了新作为，书写了新篇章。素有滇西南文化名邦之称和植物王国中的植物王国之位的景东县，拥有无量山、哀牢山两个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保留着全国三分之一的生物物种，属于我国生物多样性最丰富的县域之一，是我国首个生物多样性与生态系统服务价值评估项目示范县，其生态系统服务价值为每年545亿元，被生态环境部命名为第六批国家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景东优良的自然生态系统，即便放眼全球也堪称罕见。早在唐代，著名学者樊绰就在《蛮书》中记录道：茶出银生，城界诸山，银生城就是景东城，而诸山就是无量山和哀牢山。景东县纪委监委为了银生诸山，深入学习贯彻习近平生态文明思想，充分发挥监督保障作用，牵头构建全域排查、全程监管、全面治理的生态环境专项监督体系，拓宽绿水青山转化为金山银山的路径，推进了人与自然和谐共生，书写景东绿色答卷。秋末冬初，景东县金色灿烂，果实累累。这天，太中镇纪委书记罗锦平又一次来到王家村，调查了解村里利用两山保护专项资金发展小乡畜产业，推进乡村振兴的实际效果。他走进挂满金色玉米的农家小院，站在茁壮成长的小乡畜种植大棚里，来到电子商务物流配送服务点的储藏冷库，脸上挂满了笑容。今年截至目前，王家村小乡畜产量达70多吨，产值达170多万元。近年来，太中镇纪委和派出监察室紧紧围绕县纪委监委关于两山生态环境专项监督的工作要求，通过巡河、巡林、走村入户等方式，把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的理念根植到群众心中，大力推动经济发展，真正让家门口的绿水青山变成货真价实的金山银山。王家村发展小乡畜产业，只是景东县纪委监委实施两山生态环境专项监督，推进绿水青山向金山银山转化的一个缩影。近年来，景东县委县政府充分发挥生态环境资源优势，成立了景东金银山水发展有限公司，创建两山银行，搭建两山金融服务平台，有序推进国家森林公园、亚热带植物园等重大项建设，着力打造区域性生态文明高地。景东县纪委监委注重聚焦绿色发展，强化监督职能，为推动景东亚热带植物园建设做出积极贡献。在推进景东亚热带植物园建设中，县纪委监委及时嵌入监督，压实了干部职工的工作责任，时刻提醒我们保持清醒头脑，认真履职尽责，主动担当作为。为了顺利实现景东县生态文明建设目标，县纪委监委立足监督职责定位，突出专起来抓的监督优势，
成立工作专班，负责开展生态环境专项监督工作，集中查处涉及生态环境保护的违纪违法问题。在具体工作中，注重深化市地协作，聘任特邀监督员，将生态环境专项监督触角深入到各个具体点位，注重整合各方监督力量，推动各类监督主体攥指成拳，同体共达，形成全县一盘棋联动生态环境专项监督机制。出台景东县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建设专项监督工作指引，深入开展一次究底式自检自查，一次督促式监督检查，一次拉网式走访调查，一次联动式专项检查，一次点巡式政治巡查，一次起底式问题查办，一次闭环式以案促改为主要内容的七个一生态环境专项监督行动。景东县纪委监委应用基层基中基宿工作法，围绕景东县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建设的目标任务，结合绿美行动、合福领涨制、两围整治、耕地流出整改恢复情况等重点工作，筛查列出重点监督清单六类37条，并出台景东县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建设专项监督工作指引，深入扎实开展七个一生态环境专项监督行动，以铁骑筑牢了生态红线，守住了生态富矿。通往黄草岭的这条乡村公路是当地群众从砍树人、打猎人变为植树人、护林人，实现从绿掘金的致富路。为了修通这条乡村公路，景东县纪委监委把监督潜质确保国家的补偿款一分不落地用在刀刃上。黄草岭地处海拔2200米至海拔2500米之间，属于典型的高寒山区，是景东县海拔最高、唯一不能种植稻谷的村寨。过去的黄草岭因山高庆深、粮食匮乏，村民们住土房、喝庆水、走山路，吃了上顿没下顿，曾被称为荒野之地。后来，黄草岭在景东县纪委监委的专项监督和指导帮助下，借助推动美丽乡村建设的东风，实施了硬化乡村公路、改造村庄风貌和发展特色经济等项目，成为景东县率先脱贫致富、走上小康之路的高寒山村。你们经常来帮我们，国家给的补助款从来没有少过。是啊是啊，一分都不少。督促有关部门把国家的补偿款一分不少的发到你们手上，是我们应尽的责任。保护和无量山涵和爱乐山的生态环境是我们的头等大事，马副部的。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如今黄草岭正在收获着更多可观的生态红利，向着绿色崛起的典范之村大步迈进，步入中国传统村落国家森林乡村的行列。住乡野山居，吃山毛野菜，尝乌鸡火腿，品生态瓜果，赏无量雄风，观桃源美景，听长臂猿打鸣，已经成为黄草岭的生态特色和亮丽名片。漫湾镇位于无量山西坡，因漫湾电站而得名，因漫湾古茶而闻名于世。在过去，漫湾镇有个山村一度发生过少数村民违法砍伐松木、种植茯苓的问题。了解到情况后，景东县纪委监委及时派人深入实地核查问题线索，并督促有关职能部门进行查处。我们纪检监察部门不单是监督和查处，
我们更注重做好下篇文章，会同有关部门引导和帮助村民发展绿色产业，让村民共享生态红利。漫湾镇五里村上村组村民杨崇红一家靠种桑养蚕发家致富的经历，是景东县纪委监委做好生态环境专项监督后半篇文章的生动诠释。杨崇红一家一度十分贫困，连穿衣吃饭都成问题。后来杨崇红家按照景东县纪委监委在调查处理部分村民违法砍伐松木种植茯苓问题时帮助他们梳理的致富思路，因地制宜种桑养蚕，过上了幸福生活。在做好生态环境专项监督后半篇文章过程中，景东县纪委监委紧盯政策落实、资金使用、营商环境优化，开展专项监督，为培育绿色产业集群提供纪律保障，助推全县依托两山转化发展绿色经济、庭院经济，促进两山转化同产业发展、绿美行动相结合，实现生态美、产业兴、百姓富的目标。仅2022年，景东县茶叶、核桃、蚕桑、蓝莓、蔬菜、肉牛等绿色产业蓬勃发展，全县实现地区生产总值122.3亿元。为了贯彻落实好两山理念，把生态环境专项监督探头直接聚焦群众身边，对准生态环境一线，景东县纪委监委聘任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特邀监督员，构建了纪检监察监督加群众监督的体系，形成了全民共建共治共享的生态环境保护监督格局。聘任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特邀监督员，是景东县纪委监委深化纪检监察体制改革，促进党内监督与外部监督贯通融合，不断增强监督治理效能的需要。张兴伟被聘任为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践创新基地特邀监督员后，心情非常激动，来到上场河爬山涉水，翻山越岭，巡查他亲手种植的100亩杉树林。湖北聘任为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际创新基地特邀监督员，深感责任重大，我一定不负使命，不负重托，努力为保护五梁山爱老山生态环境发挥余热做出贡献。张兴伟，云南五梁山哀牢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景东管护局原局长。他从部队转业到地方后，就与五梁山哀牢山结下了一生情缘，带领干部职工翻山越岭，踏勘构图，勘界宣传，调查资源，穿越了35167公顷的保护区，徒步遍访了保护区周边578个自然村。他光荣退休后，心里依然牵挂着五梁山和哀牢山，背上行囊到离城70公里的五梁山腹地上场河，自掏腰包20000多元种植杉木100多亩，而且在3年后把他亲手种植的100多亩杉木无偿交给国家，为自然保护区的边缘地带增添了一抹亮丽的风景。2009年2月，张兴伟拍到了第一张完整的西黑冠长臂猿高清照片，弥补了国内西黑冠长臂猿影像空白。2009年，第77中国国家地理杂志刊登了他拍摄的5幅西黑冠长臂猿照片，使景东西黑冠长臂猿照片首次出现在国家级刊物上。同年，张兴伟拍摄的西黑冠长臂猿照片入选野性中国系列明信片，并荣获云南省生态保护摄影大赛动物组金奖。
西黑管长臂猿照片为西黑管长臂猿保护和科研提供了重要物证，在相关学术界引起了强烈反响，使无量山和哀牢山因此成为世界瞭望景东的窗口。清晨，在无量山巅峰地带，一个叫大寨子的地方，初升的朝阳为巨大山崖抹上金色，露珠从树叶间滑落，薄雾从林间升起。监测站纪检监察工作室的工作人员和熊有富迎着朝阳，脸上荡漾着欣慰的笑容。原本在无量山大寨子务农的熊有富，因为熟悉无量山的地形地貌，野外生存经验丰富，于2011年被云南无量山哀牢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景东管护局招募为护林员，协助科学家开展代号为祭祀群长臂猿的行为生态学研究。在2014年长臂猿巡护监测队正式成立时，他又成了一名长臂猿巡护检测员。从2011年至今，每天早晨天刚蒙蒙亮，熊有富就带上干粮进入森林，追寻着长臂猿的啼鸣声狂奔而去。大多时候山里没有路，只能手脚并用连滚带爬，趟过溪流，翻越崖壁，有时长臂猿就在对面，而脚下却是百丈绝壁，无路可走。无量山大寨子的每一寸土地上都留下了熊有富无数的足迹。根据巡护监测系统的记录，他先后采集了75000多条行为学数据，走过了18750公里的追远路，手机里的3000段长臂猿监测视频记录着他的原味人生。我们聘任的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实景创新基地特邀金督员，在开展生态环境专项金督中，对生态环境问题进行明察暗访，并将发现的问题线索提交县纪委、县经委调查处置，当好县纪委、经委贴身金督的金强哨和畅通民意的连心桥。无量山、哀牢山是景东独享殊荣，川河与渠河使景东凸显灵性，古老的银生城在穿越千年之后依然生发着无穷魅力，山水相依的景东懂得人与自然和谐相处。而今景东人为了银生珠山争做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理念的积极传播者和模范践行者。景东县纪委监委牵头构建全域排查、全面治理、全过程监管的生态环境保护监督格局，压实各级各部门生态环境保护的政治责任，推动全县各级各部门同题共答景东生态环境保护绿色答卷。生态环境保护没有休止符，生态文明建设推进到哪里，政治监督就要跟进到哪里。景东县牢记国之大者，像保护眼睛一样保护生态环境，像对待生命一样对待生态环境。在生态环境保护上算大账、算长远账、算整体账、算综合账，让良好生态环境成为人民生活的增长点，成为展现景东良好形象的发力点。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的绿色发展理念深入人心。感谢您收看《清风云南》，下期节目再见。